您现在正在收听的是美国俄亥俄州 Toledo 教会聚会后的分享与见证。今天要和您分享的题目叫爱里的传输。1周前，我坐在一辆行驶于华盛顿特区拥挤的地铁上，上面的每个人都很忙碌，忙着交谈，忙着滑手机，忙着过各自独立的生活。在这个空间里，作为这个拥挤车厢中的乘客，我感到被孤立、受排挤，似乎也只能想我自己的事。管好你自己成了无比真实的描述。这是一个当代的奇观，我们如此拥挤，却又如此疏离。这样的疏离并不只存在于当代。在哥林多前书里，保罗第一个对付的就是教会中分裂的情形。保罗说，我恳求你们都说一样的话，在一样的心思和一样的意见里彼此和谐。在天然的人里，这样的合一和和谐是绝不存在的。所以保罗说，我定了主意，不知道别的，只传基督和这位钉十字架的。在这些问题面前，他知道基督与他的十字架是教会所有问题唯一和完全的解答。不但如此，在15章这里，我们看见一个闪耀的高峰，就是那个胜过死亡的得胜和复活生命的大能。在经历中，我们知道，我们的生活和工作若没有基督复活的大能，以及他向着死的得胜和浇灌在我们里面的赐生命的灵，我们终将面对死亡的毒钩和律法的辖制。若没有主作为我们独一的源头和解答，我们的劳苦终将是徒然的。在哥林多前书里还隐藏着另一个奥秘，就是在第13章中的爱，那是一种传输并且繁增的爱，是主复活的生命。当主借着玛利亚在圣灵中承孕出生，成了神的独生子，借着他在十字架上的死和复活，他成了神的长子，又借着那复活和升天的生命产生了教会。这生命如今就在我们里面，做我们的内容和琐事，让我们成了与基督拥有相同血脉的人，是神的众儿子，是主所亲爱的众弟兄。基督是一个载体，将我们传输，从一个领域传输到另一个领域，从一个时代转移到另一个时代，从属地来到属天，从死亡进入生命，从有限到永远长新。这不是一种物质的时空传送，而是由神的性质所定义的爱里的传输。在这样甜美的弟兄相调中，在神众儿子彼此传输的爱里，我们不再是在一个空间里单独的个体，我们有了同样的心思和意见。我们的工作不再是分开的、单独的，也不可能是突然经过的。这样的弟兄相爱，是复活生命的活出。保罗正是以这复活的弟兄之爱来作为哥林多前书的结尾。他说，你们要警醒，在信仰上站立得住，要做大丈夫，要刚强，凡事你们都要在爱里做。感谢您的收听，希望您能从今天的信息中得到亮光和启示。
你的点赞、留言、分享、转发是我们持续制作的动力。我们的网址是 thechurchintoledo.org。期待我们下次空中再会。